各位观众，大家好，大家早上好。今天早上给大家做一个节目啊，今天早上正好有点时间，给大家做一个节目。今天早上呢，就是给大家再介绍一个我曾经就是访学过的一个学校啊，一个学校也是非常好的一个学校，美国的一所这个公立的研究系的大学，什么学校呢？美国罗格斯大学啊，罗格斯大学，Rutgers University。啊，罗格斯大学，幼校呢叫做什么？The State University of New Jersey，啊，又叫新泽西州立大学，啊，所以它有时候它的名称叫做罗格斯，啊，The State University of New Jersey，啊，就是都可以啊。有的时候你可以叫它就是罗格斯罗大，也可以叫它新泽西州立大学，都指的同一个学校啊。这个学校很不错啊，这个学校也很不错，也是。美国的排名名列前茅的，和在全世界都有很高的学术影响的，是很享有很学术声誉的很高的一所学校，在全球我看是排名好像是全球就是从美国最新的一个统计数据，就是去年的嘛去年还是今年的2021嘛2021-22的年度的，我看好像是第五十，反正是50名左右。啊，全美国50名左右啊，全球的那个排名我看是维基百科上写的是全球是六十几名，那这个名次很不错啊，这个名次已经非常不错了。我们国家的北大、清华这些顶级的亚太的很多的顶级院校，一个国家可能一所或两所的学校，最顶级的学校还得是发达国家啊，发达国家比较有影响力、科技、文化、教育比较先进的一些国家。可能排的名次也就大多是这样啊，因为你看那个，其实全世界那个 top 20 的话，基本上是美英学校比较多啊，美国和英国的，对吧？英国有，比如说，牛津、剑桥，还有一两所啊，再多数都是美国的学校。亚洲可能有的时候能好一点，能进去这一所或者两所或者三所反正就是三四所就这个样子，反正就是整体英美学校排的还是比较高，亚洲的有时候像香港这些大学或者大陆或者说日本的大学，能进前20名的也不多啊，也不太多，所以这个它在全美国的话50名左右，在全球60名左右也非常不错啊，这个学校。但是这个学校呢，给我留下深刻印象的，还不是这个学校的一个就是学术排名啊。这个学校应该来说给我留下最深刻印象的就是它的位置啊，它的位置是真好。为啥嘞？这个学校它呢，它毗邻纽约啊，它离纽约很近。哎，新泽西就像纽约的后院一样。这个学校呢，像我们去的那个新泽西，这个大学的。新泽西州立大学罗格斯大学，它是那个叫做 New Brunswick New Brunswick 这个学校，它好像分三四个校区我们所在那个 New Brunswick 好像一个旁边还有一个城市叫匹兹特卡威玛莎，反正就是主要的校区可能就在这片儿。还有它和以前还有一个，好像也是合并过的。以前这个纽瓦克有个什么大学，纽瓦克大学合并的，现在变成就是罗格斯大学纽瓦克分校纽瓦克分校。还有一个什么肯顿，分校，肯顿的分校那个也是历史上就是跟别的学校合并的，好像是南泽西学院嘛啥这是它其实历史我也记得不是特别清楚，因为我也没有到那两个地方去分校去，我就在这个它的主校区，就是。新布朗斯威克放学当时是1516年的时候，所以我对这里比较熟悉。这个地方它主校区就在这个叫做啥 New Brunswick 市区，那好像也不是大的很大的市，它的位置呢非常的好，因为在这个 New Brunswick 市呢，它有个这个车站的话就是每10分钟还是每一刻钟就是有去纽约的那个火车好像是东北线吧，东北线，好多人，就是都在新泽西住着，然后到纽约去上班所以就是说，如果到这个学校去学习的话，比如说你学习在这里，你住的话就住在这个学校，就住在这个，新布朗斯威克分校这里，新布朗斯威克分校旁边一个
一个小城市叫 Highland Park 都很近。你比如住到这，就是住到 New Brunswick 或者就住到 Highland Park 都很近，步行可能也是非常近啊，步行可能也就是20分钟啊，20分钟半个小时的样子。你要是开车就更快了。你到这里住的话有啥好处？就是成本比较低啊，住宿啊、学习的成本都不高。但是有个啥，另外一个啥好处呢？就是你就业、毕业、就业以后，你可以去纽约啊，对吧？纽约的机会多多很多，是吧？纽约的机会是相当的多的。纽约的话，你到这个 New Brunswick，那更像一个美国银行，美国银行往前头往北边走一点点，哎，走个5分钟吧，就到那个也就是 Brunswick 车站了。然后随时坐一个车，好像是十几块钱吧，好像十几块钱，我忘了，当时是十几吧，好像是十几块钱就可以去纽约了。你可以直接坐到那个叫 Penn Station 那个一出来就是快一两条街，不是就是时代广场嘛，就可以直达纽约曼哈顿的核心地区。所以这个，我觉着这个新泽西罗克斯大学的这个。就是 New Brunswick 分校的最大的优势就是地理位置非常好，毗邻纽约，所以呢，他的这个学习生活在这个 New Brunswick，在新泽西，然后工作发展在纽约，纽约这个能够提供全美甚至全世界可能最好的机会发展机会，是吧？因为它毕竟是一个世界第一大都市区嘛，对吧？所以你这个近水楼台先得月，所以在这个旁边的话有很多的机会，而且你又还可以避免在住在纽约的，你比如说在很多的纽约的高校，它的成本、住宿成本、生活成本都比较贵，生活成本都比较贵。纽约市立、纽约大学、哥伦比亚大学是吧？但是你到新泽西的话，也很近，大概坐火车的话，差不多就是半小时到40分钟，45分钟，最多45分钟就到了。就到曼哈顿核心去了，这样的话你每天都会去纽约啊，这样你每天都可以去纽约，到纽约上班，到新泽西休息，都一点问题都没有。而纽约机会多嘛，这样的话我们学生，比如学习，大部分学生学习就是从大学毕业了以后，最后为了就业，对吧？为了就业，那你在纽约的话，他提供的工作岗位是最多的嘛，所以这个，就可以给有纽约在旁边的，就可以给新泽西的这个罗克斯大学们提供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就业的一个最大的一个市场就业的就是就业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目的地吧非常好。纽约的起薪啊，纽约的工资啊，纽约的生活条件各方面来说还是不错的在整体但是我们又能在这个地方受教育啊，在这里生活，又能避免纽约高昂的，比如说住宿的成本呀、生活的成本所以是个性价比非常高。所以这个对罗克斯大学来说，我觉得印象最深的就是它得天独厚的地理位置，它处于就是，它的位置就在这个纽约、波士顿、费城这些就属于美国东北部这些核心区、大三角这个地区，而且就是在跟纽约近在咫尺。当然还有一些地方叫泽西城，可能有些地方可能离纽约更近，但是那些没有特别好的学校。而这个新泽西的罗克斯大学呢，这是属于新泽西一个最好的一个学校当然来说，有人说那还有普林斯顿大学，那普林斯顿大学人家当然是最好，但普林斯顿大学它是个私立的一个它属于私立的，而且就是。它属于一个就是全世界顶尖的一个全美顶尖的。它是跟新泽西州立大学，它同属于新泽西，但是新泽西从州立上，就说新泽西州来说的话，两个最厉害的大学，一个普林斯顿和新泽西大学。但是新泽西这个州立大学就是从州里它是最好的罗克斯大学它州里是最好，但普林斯顿大学就是属于它是不仅是处于全州全美，它是更高的一种层次所以这就是整体来说，这个罗克斯大学它性价比很高，而且也有的时候你要找寻工作机会还也不一定都到纽约，因为本身新泽西也是美国非常发展非常好的一个地方，人口密度我看非常高，人口密度很高，好像是全美国人口密度最高的几个州，在新泽西就停车都不容易当然纽约更夸张了，但新泽西停车都不容易，说明这个当地还是好。
教育好像是学校的这个质量，教育公立学校质量都很不错啊。而且这个就是新泽西的那个，就是 New Brunswick 那附近，好像就是强生公司的总部啊，所以这是大企业可能也能带来很多的这个就业机会啊。所以这个新泽西、纽约这一片，纽约、新泽西都是一个经济发达的一个地区啊。而且新泽西的这个纽约罗格斯大学本身经济教学质量也是非常好的啊，也是属于美国非常学术声誉、教学质量好而著称的这个有名的公立的研究型大学，而且我印象好像这个学校它是啥，人是规模很大，它是教职员工加起来就6000多人啊，6000多人，光教师就有三四千人，还有一些行政人员啊，行政人员好像就2、3千人，学生人数6万5千多人啊，规模相当的大。而且的学校园面积，它光这个 New Brunswick 就有好几个校区呢，啊，好几个校区，这些校区车的也是没有5到10分钟一趟，非常的频繁，反正生活非常的方便啊，这个地方，而且这个地方的季节气候也比较好，气候呢，它就属于我觉得好像跟北京的气候差不多吧，四季分明啊，四季分明，冬天你说冷，其实也不是特别冷，肯定没有那个中西部那么冷，夏天也不是特别的热啊，反正是比较好啊。纽约新泽西的气候还不错。而且这个学校呢，就是以前他曾经跟那个谁哥伦比亚大学，从历史上对哥伦比亚大学齐名。他哥伦比亚大学叫 King's College 啊，殖民地时这个学校它叫 Queen's College 啊，Queen's College 就是王后嘛，皇后学院。而且这个学校呢，就是在2016年还高光时刻了一次啊，就是那一次正好是美国总统不是美国总统奥巴马还参加过那个毕业典礼，正好我有一个机会啊，也就是听到了那个亲眼目睹这个奥巴马总统的那个毕业演讲啊，在就是新泽西，罗格斯的大学建校250周年的这个毕业庆典上啊，所以整体来说。从这个无论从教育上，还是从将来就业来说，这个罗格斯大学因为得天独厚的地理条件和各方面的综合性价比很高，我觉着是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选择啊。我在那里也度过非常愉快的时光。希望大家在选择学校的时候啊，也可以对是也可以考虑这所学校，这个是非常好的一个选择啊。好，时间有限啊，欢迎大家评论，点赞、评论、转发、订阅啊。首先订阅啊，订阅的话，如果你们有一个邮箱订阅下来就行了，我们有最新的节目可以及时得到通知啊。好，再见啊，拜拜。